次见这个老街上，不吃毛豆腐，那等于白来，白来一趟。哎。说到中国八大菜系之一的徽菜，一定得提这一道毛豆腐。当地人的料理方法很简单，煎到外皮金黄就可以吃了。好，你看，哎呀，金黄色的，挺漂亮是吧？哎，这虎皮豆腐香不香？声色俱全，哎，色色俱全，声音，哎，颜色，颜色。可以吃辣的人最好再加上辣酱和葱花，更是喷香扑鼻。只是这道豆腐看来香酥美味，却似乎和这毛字扯不上边。让我们去看看毛豆腐的名号到底从何而来。做毛豆腐先得有好豆腐。歙县的吴胜礼夫妇做了20几年的豆腐，他们示范用新鲜黄豆加上山泉水，先熬出浓浓的豆浆，再点上盐卤制作豆腐的过程。只是做好了豆腐块，最关键的发酵过程才要开始。黄山的冬天阴冷潮湿，烧上炭火是为了增加发酵房间的温度。为了使豆腐发酵均匀，每天还要将底层的倒到上层。就这样，在空气、湿度、温度的作用下，豆腐发生着变化。经过5、6天的时间，小小豆腐块变了大模样。哇塞！哇塞！这个毛真的非常好。在秋天的时候啊，我们那个毛的话呢，要短一点。哦。那个叫虎毛。你看啊。这种毛的话比较长了。嗯。你看，又这么白茸茸的。这个叫什么毛？像什么？兔毛，兔毛，对了。原来经过发酵过程，豆腐生出了细长洁白的绒毛，它属于真菌的一种，据说含有丰富的维生素，又能提升鲜味。而使用轻微变质的食材，似乎是徽州当地独特的饮食习惯。与毛豆腐一样，臭鳜鱼也是一绝。最早，鳜鱼是徽商从长江边运到徽州的，为了保证鱼的新鲜，在运输过程中，间隔一段时间就要给木桶里的鳜鱼撒上盐水，目的是保鲜。这样经过几天，鳜鱼最初的臭味也就形成了。臭鳜鱼本来的名字叫盐鲜鳜鱼，因为在徽州土话里，盐鲜就是臭的意思，后来就干脆叫做臭鳜鱼。在制作过程中，腌制当然是最重要的一道工序。腌鱼的时候呢，必须要把每个部位啊，全部都要抹到位，咸味啊，让它吃透进去。这个腌制时间大概在7天左右，根据天气的不同而变化。烹煮的时候以大火先炸，为的是烹煮鱼皮，使肉质有弹性。接着爆香葱蒜，加入五花肉和猪油，炒好配料，再放入煎好的臭鳜鱼。加水烧上10几分钟就可以了。徽州的臭鳜鱼呢，它主要就是说这个口感特点呢，就是说呈蒜瓣状，口感呢非常有弹性，不像鲜鳜鱼那种那肉质是那么鲜嫩的那种感觉。是的。好像我觉得下一锅一炸，然后这么这个红烧了之后，我感觉臭味比刚才其实那个生的时候要浓一些，可能是不是加热之后它反而到这个臭味会发出来一些。客人说的一般的臭味呢，就是我们俗称叫咸鲜那个鱼香味呢，它会更浓郁一些。像那个臭豆腐啊、毛豆腐啊，它也是乳香味的一种。就是说臭鳜鱼呢，它是乳酸菌发酵的，它这种乳香味呢，它口感和香味呢比较浓郁的。它非常地道，好，地道是怎么地道的呢？姐，很嫩，而且我臭味恰好刚好，味道很好。它那个觉得跟鲜鱼红烧的鲜鱼，你觉得？那个特色肯定是个好啊。闻着臭，吃着香，看来这徽菜奇味已经收服了无数人的胃。